一位女騎士鋪文來指控，講伊騎車要去上班的半路等紅燈，互一個生分的男子甲攻擊，大力甲耍這個阿媽棍，伊驚一個大聲喊救命，是加載有過路的民眾出手來解救。這個鋪文一打出來了後，有另外一個女騎士講，共迄天伊嘛互迄個男子來攻擊。警方講，迄個男子敢若是情緒無穩定，將會用傷害罪甲移送法辦。一位唐澤凱查甫人行路3到6頃，行佇咧斑馬線，煞來伊上準目標，偷偷挖進一位當佇咧擋紅燈騎車的小姐。後一秒，查甫人竟然出手甲攻擊，查甫人閣想要殺倒對方。騎車的小姐雖然大力反抗，嘛是煞袂行。邊仔看到的民眾攏趕緊出手相助。左手抓住我的手，右手是抓住我的車子的手把，他就是吼着對我說：“你以為我揮不倒你嗎？”但是他後來是掐住我的左肩頸脖子那邊，那時候是有大喊救命。回頭想到迄個時陣，被害者就驚心軟膽。伊講較早定定佇咧新聞頂看到，想要到這邊竟然是家己拄到。加在有好心的民眾趕緊來鬥相共。跟他拉扯的時候，我不知道我該怎麼辦，我只能一直跟他對抗。好心的男騎士他出手來幫助我，被拉開之後，他跟那個男騎士有一些拉扯，大喊說：“你想死是不是？”第二就發生佇咧昨透早8點25，桃園中壢高鐵南路和中正路3段交叉路口，50歲羅先生敢若是因為心情無好，就隨機攻擊騎車的民眾。被害者記甲講，就無熟悉對方，煞無過受到攻擊，而且受害者若死。閣有一位民眾控訴，同一天8點20嘛叫查甫人攻擊，不過因為反應收慢，未符合上報警。過5分鐘，鄭小姐騎車經過，扣臉正手骨和肩胛阿媽棍，短時間內上少2人受害。被害者決定驗傷體格。先去做驗傷，是昨晚一直做噩夢。如果他今天拿的是武器，就這樣子沒了。循線將魯男帶回，管束由家人領回。無事無被，拄到隨機攻擊恐怖的代誌，互被害者驚一條。加在查甫人當時無查危險的駕駛，若無後果就愈慘。即馬羅先生嘛將扣以傷害罪嫌移送法辦。